好，那我们谈到这个数息跟观息哈，其实呢，这两个方法可以一起来做哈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可以找到一个轻轻松松、安静稳定的一个椅子，轻松的坐着啊，甚至你躺着其实也可以哈。那其实什么都没有需要特别的做，只是你用你的鼻子轻轻松松的吸气，鼻子轻轻松松的吐气。那开始数息前呢，也只是轻松的吸气，你吸满之后呢。你轻松的吐气，那吐气的时候，你心里就默数一。再一次，鼻子吸气，不管。吐气的时候，你的心里就默数再一次吸气，都不用管。只有在吐气的时候，你的心里默数三。再一次吸气，不管，只有在吐气的时候，你的心里默数四。好，那其实也鼓励大家以此类推哈，就是说吸气不管，你只有在吐气的时候心里默数一，再从一数到十，那不管数到几。都没有关系。练习这个数息的一个过程哦，其实你不需要去控制这个呼吸的一个强弱快慢，那唯一要做的就是，只是在这个自然的吸气、自然的吐气当中，在吐气的时候，你的心就默数这个一，啊，第二次吸气、吐气的时候，心里默数二，那从一数到十，我们再回到一啊，再次的数到十，好，重复的从一数到十。那如果需要呢，其实你可以自己计时，比如说5分钟也很好啊，10分钟当然是更好。那还不熟练或心里有事情啊，难免会被这个杂念或念头带走，都没有关系哦。其实发现自己被其他念头带走了，那你就还是回到这个方法来，也就是回到我们在吐气的时候数息数一二三这个方法来。